家人们注意看，往大豆腐里面加入1勺茼蒿，你即将解锁一道茼蒿和大豆腐最好吃的做法，99%的人都没有这样做过，那真是太好吃了。今天让我妈把好吃的方法分享给大家，咱们先点赞收藏起来。今天我用茼蒿和大豆腐教家人们做一道非常好吃的美食。我准备了1把茼蒿和大豆腐，家人们，你们说这个大豆腐是用卤水点的好吃，还用石膏点的好吃？咱们评论区聊一聊。首先第一步，咱们先用手把豆腐给它抓碎。茼蒿摘洗干净以后，再给它切成末，切的不要太碎，切的均匀就行。再把切好的茼蒿倒进豆腐里面，这时候空碗中再打入3颗鸡蛋，再把它倒进豆腐里面。妈呀，哎，这鸡蛋你咋不直接打在豆腐里呀？夏天到了吗？还怕有臭鸡蛋？哈哈。这道菜调味特别简单，放入咱们炒菜1半的盐，再放点十三香，喜欢吃就放，不喜欢吃就不放。再倒点香油，特别提味儿。再用筷子充分的给它搅拌均匀。家人们，以上的方法你们记住了吗？没记住也没有关系，先收藏起来，慢慢学。喜欢我们那俩的视频，没点关注的帮我们点关注，没点红心的帮我们点红心，你就点一个吧，就差几个红心上热门了，辛苦您了。给它搅成这个干稀程度就行。这道菜好吃的重点，放入1把深海的磷虾肉。咱们去挑选磷虾肉的时候啊，一定挑选这种去头去尾去核，剩下全是肉，全都是7、8成干，特别鲜。有很多姐妹在家炒菜调馅还用虾皮来提鲜，虾皮有头有尾有核，就是没有肉，放里边吃起来特别牙碜，闻起来特别腥臭。我不建议姐妹用虾皮，我在家炒菜调馅都用这种深海磷虾，吃起来特别鲜。妈，这么好磷虾肉今天有活动吗？今天磷虾有大活动，我用的这款磷虾肉只做优质产品，美味至上，净含量100克，配料表特别干净，只有深海磷虾，冷冻保存12个月，蛋白质高达67%。在超市买这一袋得不得20块钱？得。买5袋是不是得100块钱呢？那太得了。今天厂家有大活动，我也不要你100块钱，我也不要你50块钱，39块8，便不便宜？便宜是便宜，妈有没有售后啊？有售后。另外再给你2袋试吃，好吃了你就留下，不好吃了你就退，有运费险。视频左下角有链接，有需要的姐妹拍去吧。到手就是7袋，1斤4两磷虾肉。再把磷虾肉和豆腐搅拌均匀。电饼铛提前给它预热，上面再喷点食用油。咱们有很多家人们在家烙蔬菜饼烙的不圆溜，今天我教你一招，咱们把提前切好的圆葱圈摆在锅里面当做模具，这样烙出来的饼就圆溜了。再把和好的豆腐放在圆葱圈里面，给它摁实摁平，再给它盖上锅盖，上火下火一起烙。由于电饼锅的功率不同，时间自个掌握，不烙糊了就行。时间到，茼蒿和大豆腐的新吃法咱们就做好了。家人们，你们看有没有食欲呀？这道菜要你给我妈打分，能打多少分呀？咱们评论区可以聊一聊。儿媳妇啊，豆腐和茼蒿的新吃法妈给你做好了，尝尝好不好吃？老妈呀，你忙前忙后辛苦了，逼姑你先吃。太好吃了。这豆腐茼蒿新吃法太鲜亮，太好吃了。关注我们那俩，明天见。